今天演练的套路，是我1979年在广西南宁参加比赛得金牌的套路，也是我80年在山西观摩友谊观摩大会上得金牌的套路。但这个套路我将近30年没练了，啊，那时候我44岁、43岁，今年我80岁。 所以这套路一定没有过去练得好，所以首先先把丑话说在前头。但是，他也必须做到。第一点，整个套路的动作都要体现八卦掌的风格和特色，每个动作都要到位。啊，第二点，在演习这些套路的时候，一定要意念当先。 体现八卦掌的内涵和技击特点，把精气神打出来。第三点，练这个套路的时候，一定要有节奏感。当快的时候要快，当慢的时候要慢；刚的时候要刚，柔的时候要柔，要刚柔相济，虚实。 分清。第四点，在这个套路编排的过程中，要充分体现八卦掌的走圈，有整圈，有大圈，有小圈，有半圈，它还要有斜插的路线、直插的路线，总之让它体现出八卦掌的千变万化，掌法多变，啊，身法灵活。 不如汤泥，行走如龙，每个动作要滔滔不绝，所以就叫幽深八卦连环掌。下面我就练一练，我这个套路估计需要2分钟。 刚才的套路大约是2分钟，下面这个套路大约要1分钟就可完成，由陈灿来演练。时间短，但他的要求等于更高了。比方我刚才套路，这个可以走5步。 他就走了2步，他就节省的时间。实际他的动作比我的套路一点不少，甚至有的地方更难，要求更高。等于说，都是数值，很少数页，都是含金量更高、更难练。
更要快速，更要刚健，更要节奏鲜明。啊，下面这套路由陈散来练，供大家参考。下面我把我的套路重点的进行讲解一下，供大家参考。啊，从中体现我是怎样安排和体现八卦掌的风格和特色的。一开始起势，啊，起势之后我要转这一圈，因为转三圈需要得快一分钟了，不敢转三圈，只能转这一圈，因此这一圈要体现八卦掌的风格特色。八卦掌要练功要转圈的，要体现他的步如汤泥，要体现他转掌如拧绳，走越走腰的拧动越大，啊，最少要拧到90度以上，通过这一个圈来体现八卦掌的功夫和内涵。你看起势之后，啊，你看接着走圈，你看越走，你看角度越大，已经拧到90度以上了，正好一圈了。这时候换单换掌。走走啊，换这单换掌，换单换掌的时候要动作绵绵不断，所以把这一段再整个做一下。你看，啊，起啊，你看，穿啊，走双换掌，行不掉一盖燕子抄水，这个地方要体现它的刚柔。你看这柔，松着肩，松到那头，这时候到这头来，再到头，哎，体现它的腰上的力量。走，背身掌，突然背身，唰。看这个肩，两边的肩，这肩的，要打出这种劲来。抻肩坠肘，松肩，体现出它的内劲和意境。像这个地方，你看，八卦掌讲究摆步扣步，你看，摆、扣、摆，要非常清楚。啊，现在看这个的，啊，看，啊，下面体现八卦掌的行走如龙，啊，你看，你看，啊，要像一条龙一样。下面这个这些动作，到这地儿，击打。回来，这地方要起西化，西化，哎，那节奏，这是放松，到这一下，啊，全部把那劲儿打出来。你看这个停了，这个，哎，啊，
啊，走。哎呦，唰！你说这苍蝇不？想快就快，想轻就轻，想重就重。啊，走着走着，很轻，很快，很重。是张口。啊，幻视，四应。啊，爆炸劲。啊，这一带。下面呢？巴掌讲究肩肘腕胯膝都能用，所以打到这个点，打到这时候一定要由腕打。你看，打啊，体现这些点啊，腕打，走着走着，身法不远腰身的配合协调。再看这段，你看，你看这高是高，低是低，啊，绵远是大翻身，你看翻身，这叫大翻身，收势，体现八卦掌的风格特色。